涨水了，挖了一根大树枝下来，要把这个捞菜搞回去。哎，你那捆捆得了那个？捆得了。哎，那个蜜条翻转么？啊？蜜条翻转？8点你不管。蜜条翻转好捆的。捆得起哦。哦，好啊，干的。今年的雨水太多了。整捞菜。哎呀，涨水天。3分1号。一下多哦，多了一周，多了一周，可大高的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省得这个的公路口来，鸡公车程。啊，我大边那个，嘿，耍几下冷得很，做几下热乎的不得了。对了，嘿嘿，多中杆的，看到不？多到了。嘿嘿，这个技术活路。哦哟，这个白树，你看。跟你说了，还有12天。啊？还有12天。12天啊？哦。嘿嘿，不会哟。不会。又要去口鱼吗？哦。对嘛，等下儿我一起看下来。啊？等下儿我一起看哈。也都是搞到你还安逸了哇？对呀，现在就安逸了。哦，我就中的那条叫的，可以。大很了的不，但是小很了的不太行个。哦，大很了那是多大的？对对，小银子大摆，下雨又去干那个老本行了啊！打了果子田头的果庄鱼，早年肥得很，哎，应该吃掉。待会儿我一起告哈。耶，多来一根嘛，3根嘛。哦，没得窝子的，你抠。没得窝子的啊。哦，现在没得狗，你抠窝子，你抠的哟。专门的喂鱼的桶头的。看不拿去，反正。要得要得。蒙蒙细雨，钓鱼的日子，把窝子撒起嘛。你这2个窝子。哦，我们家猪宝宝，哎呀，睡得可香了。叫养鱼田，哇，今年真的再生度特别好。小林子大摆觉得这个田里头够鱼，你看，中间有个圆火火的东西，朋友们晓得那个东西是干啥子的不？把它抠深的，抠深的，抠那个荡骨。但是那天出太阳，我就抠。你那天抠了几个嘛？吃了5个。哦。这5个可能喂起的有来。这里是这鲤鱼没得啦？就是这个鲤鱼喂起的。那鲤鱼大不大个嘛？鲤鱼大的中大家的。哦。吃了2个大的，一个小的，一个小点的，叫起来就看也可以叫。今天整2个鱼儿回去，整喝鱼汤，还喝起，哎，味道巴适。你还没得收获的吗？哎呀，今天没得下货的，不拉稀。溜了一下，没踩到。没踩了。哦，溜了一下没踩到。哦，出太阳来嘛。哦，对哇。啊，走。天气不好。雾蒙蒙的。